各位战酷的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的人像外拍小课堂。今天呢，我们没有走很远，我们这次的拍摄只是在我们公司门口的一个绿化带小区里进行拍摄。你也许会觉得，哦，公司门口的小区绿化带也能进行拍摄吗？可以拍出清新唯美的图片吗？我们先来看一下成片吧。那在今天的课堂上，我们就是想和大家分享，在我们一个平时比较生活化、比较普通的场景里，如何找寻一些适合拍照、适合创作的背景，同时也和大家分享一下，如何可以把你的模特或者说你的女友在我们的画面里安放妥当，让看的人觉得画面非常的舒服。Hello， 各位战酷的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们又在高高手的外拍人像课堂见面啦。没错，今天我们进行的是一次户外拍摄。户外拍摄和室内拍摄有什么不同呢？室内拍摄我们都是坐在一个美美的屋子，然后场景可以任由我们自己搭建，对吧？我们可以自己想如何把场景布置得更唯美。可是户外拍摄，虽然我们有一个很宽敞的场地，可是场地并不是按照我们的要求进行摆设的。我们如果希望去搭一些东西或者摆一些东西，那可能以我们一个简单的外拍没有办法做到。那户外拍摄我们应该怎么去进行场地的选择或者场地的布置呢？比如说我们就以这样一条小巷子来做例子，如果你在这里拍摄，你会找哪里呢？首先我们的眼光是一下子被这片文化墙所吸引的，干干净净的一个墙面，对吧？没有过多的装饰，然后这样子一个比较具有沧桑感的文化墙，其实是现在很多人进行拍照的一个首选的一个选择。但是我们发现它有个屋檐，屋檐很讨厌，屋檐把我们的光线挡住了，对吧？如果人在这个墙里面拍摄，可能会就显得有点暗。然后我们再把眼光往前面看，哎，我们发现这是一条具有纵深感的小巷。那具有纵深感的小巷，我相信有过一定拍摄经验的朋友就会觉得很好。为什么呢？哎，搭载一个稍微大光圈点的镜头，我们可以拍出非常虚化的一个感觉。的确是如此，我也很喜欢这样子一个小巷的感觉。那我们可以放眼看到小巷的两边，一边有两个复古的酒桶，那边有一个黑色的建筑，加上上面有一个显著的一个商标 ZOMO， 对吧？另一边它是白色的一个玻璃房，加上有一些绿化。那如果你是我，你会找哪个景来进行搭建或者说进行选取呢？我觉得白色、绿色和玻璃房的这一面可能会更适合我们拍摄。想象一下它会在你画面中呈现的一个感觉，干干净净，或者说一片纯净的绿色，没有过多的干扰。如果你选另一边呢，黑色的柱柱往往会在画面里显得比较显眼，一不小心如果落在人的头上身边，都会给画面造成不必要的破坏。还有那两个显眼的 ZOMO， 对吧？我们一眼就会被它吸引，尽量不要让你的画面中出现这样的商标路牌，他们太容易吸引读者的视线了。然后我们再发现，哎，这个小巷我们有一个非常幸运的一点啊，这边有一面非常漂亮的植物墙，那可能这也是夏天的一个恩赐吧，对吧？夏天这些植物都长得非常的茂盛，那它天然形成了一个背景墙，等一下我们就可以在这片背景墙前面出很多很漂亮的照片啦。啊，你看好美。我觉得你可以身体动动啊，不用，对，但是不要前后动的幅度太大，就像我这样动动就可以了。看，就像我这样动动就可以了。开心的很，笑笑。啊，这样好看，你有点娇羞的不大好意思的感觉，但是就很好看这种感觉。头发就是略微乱了点。你看你笑起来就感觉这个人活的，而这个就感觉这个人好像在拒绝我，对吧？你和我之间隔了一层，其实这个感觉你好自然的呢。如果有更自然的表情，我觉得会更棒。哎，这种有这种初夏清凉的感觉还蛮好的。不过这个灿灿面包你就拿着别扭吧，你可以就是
就像自己啊普通平时拿面包，对对对对对，就让它这样很自然的携在你身上，这样子就有很随意自然的感觉了。嗯，那样子感觉好僵硬。这水你也可以喝的，口渴的话。嗯，这样好轻松的感觉，好漂亮。嗯，好棒，好看的呢。不如喝一口吧。嗯，我觉得你这件黑衣服和这里蛮配的，这颜色还蛮素的。哎，不如你从这里慢慢走一点过来，走得慢一点哦。好，慢慢走一点过来。嗯，走得慢一点。嗯，棒棒的。嗯，嗯，停住。啊，等一下。撩撩头发，看我，低头笑笑，好漂亮，太美了。我给你看一下好吗？你看是不是有那种就很随意，但是又很好看的这种不经意。对对对对对，再放松一点，扭扭，让你整个身体放松一下。嗯，对。啊，就这里，嗯，不要再走了。你可以稍稍往后退退，就是在这一两格里走走。对，就前前后后退退，嗯。对，你再走走吧，走一下，嗯。等一下，走，再走一下，就低头的感觉。退后去走一点，退后去，嗯，因为我对焦比较慢。嗯，停住，就刚刚停住，刚刚脚往后一步的，嗯，好看。好美哦，哦，好喜欢，你看好不好看，就这个角度正好把你的脸型也衬得特别漂亮，就低头一笑，这种又是很自然很不经意的感觉，很棒。我们来试试拿在这里拍一下，这种绿色的感觉你回去可以做壁纸那种。这里衣服拉一拉，绿绿有点皱，里面那件 T 恤。好好好，这已经变成，你变成软包了，你知道吗？暖不住了。嗯，好。头低低，哇，好美，好美！刚刚，这好像有一根头发因为汗而拧在一块了，好讨厌。再来一下，啊，美。停住，保持这个姿势。